希望谁来照顾他，对不对？很多时候我们在有生病的时候嘛，对不对？你躺在床上什么都不能做的时候，那个时候你最想念的、最想要的就是你最亲近的人啊。可是有的时候我觉得我生病的时候哦，哇，你们最好不要来打搅我了。<笑>对对，有没有有没有有的时候哦，就是哦，你啊什么人都不要见了，也可能嘛。但如果真的。 真的要这样选的时候哦，我当然是选孙悟空啊。不会，因为他会变吗？对不对？孙悟空72变，刚才讲我给今天我很闲啊，我要找人来喝台唱歌。啊，再见，就喝台唱歌。我的有的时候啊，对不对？有的时候啊，如果你觉得啊说，哎呀，我很闲啊，打个电话都难烦我，孙悟空到底是变不见了？啊，他就变不见了，不可能吧？那如果你给我选的话，我就会选孙悟空。谢谢，那好，谢谢，谢谢，那谢谢我们的。